油尽灯枯的蚁后被它的后代团团围住，这些白蚁不断舔食着蚁后的身体。对于整个蚁群来说，蚁后已经失去了利用价值，不如让它们吃掉补充营养。蚁后怎么也想不到，自己一生都在为壮大种群做贡献，每天产卵3万枚，最后竟落得如此下场。蚁后的晚年生活有多惨？蚁后在蚁群中的首要任务就是产卵，产卵的数量直接影响到整个蚁群的兴衰，只有不停的产卵，才能让蚁群发展下去。蚁后确实有这样的能力，一只蚁后每3秒钟就能产下1枚卵，一天的产卵量将近3万枚，一生大概要产5亿多枚。蚁群创建初期，蚁后的日子过得非常艰难，稍有不慎就会丧命，导致蚁群无法壮大。不过第一批工蚁出生后，蚁后的日子就会好过许多。这些工蚁会为蚁后寻找足够的食物，蚁后只需要专心产卵即可。蚁后每天最重要的任务就是产卵，不需要操心别的事，完全就是为生产幼蚁而活的。为了提高产卵的效率，蚁后的卵巢部位发生了变化，这样一来就可以容纳更多的蚁卵。再加上工蚁的投喂，蚁后的身体变得愈发肥胖，逐渐生长成了长虫状，只不过它的头部还保留原来的状态。如此看来，第一批工蚁出生后，蚁后的生活还是不错的。